身处芬兰之事，心存健康之道。大家好，欢迎来到健康1+1防疫身心灵，我是九九。最近香港、日本、韩国以及中国正经历严重的流感高峰，主要是 H1N1 甲型流感为主流。那很多患者因为流感导致上呼吸道感染，然后肺炎还有心肌炎的风险也会随之上升。对抗流感呢，不能只靠疫苗哦，提升我们的免疫力，真的才是预防的关键。中医也强调正气存内，邪不可干，有一个方法可以从根本增强我们的人体抗病毒能力，到底怎么做呢？还有的是发高烧用退烧药，还是会反复发烧，该怎么办？中医退烧其实有强项。对今天话题有兴趣的朋友，请继续收看直播。还没订阅频道的朋友，赶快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好的，今天的直播欢迎观众朋友加入，您可以在留言区留言跟我们互动。首先介绍今天的嘉宾是新中医诊所院长辛崇义医师。Hello， 辛医师你好。主持人好，健康1+1线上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辛医生你好，我们今天要谈一谈，就是因为前不久这个艺人大 S 徐熙媛，她过年的时候到日本去旅游，那因为感染并发肺炎，在日本过世了，享年48岁。所以无论是日本或是台湾了，目前其实都是流感的流行期。那其实辛医生您在过年期间也到日本旅游哦，可不可以请问您您在飞机上或在日本当地有没有碰到很多人也都是处于感冒啊，或者是甚至出现咳嗽的症状呢？大 S 其实他是在台湾就已经感染了哦。那我春节搭飞机是从中山搭到羽田嘛。那我搭飞机的时候，其实遇到飞机上有很多人在咳。最严重的是其中有一对兄妹，就大概哥哥大概4、5岁，然后妹妹可能2、3岁。他沿路一直狂咳，然后哥哥还开玩笑讲说：“我现在发烧呢，可是我有带药，我要去日本玩之类的。”小朋友可能比较不懂事啊。那个妹妹一路咳到最后，咳到我们快降落之前，她开始一直狂吐，吐到就整个飞机上都是那个呕吐物的味道。其实这是一个警讯，就是小朋友因为他那个括约肌就是他的食道上面那个喷门比较关不紧，所以他当然遇到比较大的压力，尤其在高空的时候，他会更容易呕吐，这个要小心，因为小朋友如果呕吐不小心把那些呕吐物吸到他的气管、肺部里面，很容易并发支气管炎甚至肺炎。所以我就会建议说，比如说，要出国前，那小孩子或是家人，即使他已经高烧或是比较严重的症状，基本上是不太建议出国啦。除非说你真的花了很多钱，或是全家要移民或什么之类的，不然最好还是可以延期就延期。那我在日本的期间其实在公车上或公共场所，其实也遇到蛮多在打喷嚏咳嗽的人。那我自己观察了，日本人的比例其实没有比外国人多，因为日本他们的高峰期，就是他流感的高峰期，大概是在今年12月到1月那时候。那我们过年的时候，其实他们已经大幅下降，可能下降了好像有5倍到6倍之多。那反而是到日本旅游当地的外国人感染的情形比较严重一点。那我们台湾其实最近这2个月都还在高峰期，所以大家可能要小心一点。那个医院诊所像我自己的诊所，或是附近的一些小儿科耳鼻喉科，那个每天人都是满满的，有点可怕，所以大家还是要小心。是非常感谢辛医生您分享您自己的经验那你刚才讲那个案例，我也觉得听起来好像有一点点危险，因为其实很多人会觉得感冒好像小事情，但是现在的流感可是跟感冒不太一样那因为其实现在大家也很担心，就是说感染流感，很多人呢，其实我看到在台湾，因为我刚刚从台湾回来，很多人其实都已经戴上口罩了，但是因为呢大 S 的事件之后呢，我有发现很多人就是会赶快想要去打流感疫苗。那么其实除了疫苗之外呢，我们讲一讲中医。中医其实讲正气存内，邪不可干嘛。那中医是怎么样可以来帮助我们提升免疫力来预防呢？我们中医在提升免疫力的部分，我们有讲一个所谓的顺时养生就是四季的养生法。尤其像现在冬天像我们一般会讲说，春天要晚睡早起，然后夏天也要晚睡早起，那秋天就早睡早起，到冬天呢要记得要早睡晚起。尤其对老人家或小孩子因为他
的抵抗力啊各方面比较弱一点，所以你不要说一大早天气还非常冷啊都没有阳光的状况下就出去到户外这个很就是尤其要注重保暖就是最好就是你要出到户外之前你先在在室内把那个衣服穿得够暖，然后再出去或是有一些容易过敏的呢，你连半夜起床上厕所，因为厕所的温度跟你的房间的棉被里面的温差其实很大了，所以这个都要注意，就要衣服穿好再去上厕所，这个是保温的部分。另外当然就是饮食也要均衡了，就是每一种食物都要吃。那到冬天太冷的时候，你当然一些生冷的或是一些太刺激的油腻的食物尽量不要吃不然会很容易可能比如像最近很多人是诺罗病毒或者什么不知道什么病毒就开始上吐下泻，这个之后也会让你身体变虚，甚至进一步又感染到流感之类的那运动或者是心情保持舒畅，这些都是不可避免的这样子。是，其实提到说我们要提升免疫力，真的是很多方法都要去实践。比如说您刚刚提到，就不要吃生冷平常要真的做好运动，而不是说真的是到了这个传染就是这个流感传染很严重的时候再来做，其实会有一点点晚。而且呢，其实我们过去在新冠疫情的时候也提到说要增强免疫力。那么其实有些曾经确诊新冠肺炎的人会觉得，自己变得比较容易咳嗽。如果是感冒之后呢，也会咳得比较久、比较严重。所以我请教医师，您是否在临床上遇到这一类的情况？这是代表说肺呼吸系统对外的抵抗力变得比较弱吗？我们其实平常在养生增加免疫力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要针对自己的部分比如说有一些小朋友他平常就有鼻过敏或者吸收比较差，这种是属于比较气虚，所以呢在增强免疫力的部分要着重于补气，比如说可能要吃一些黄芪白术这样子。那如果是你如果是平常就很容易动不动就拉肚子之类的，你可能就是要吃一些像山药或者是我们总有一个药叫做芡实跟白扁豆，这些东西呢它其实都可以帮助我们让我们的肠胃比较健康让一些病毒细菌比较不容易入侵。那这两个部分呢都可以去调养这样子。那在咳嗽的部分因为其实最近的咳嗽它比较特别，就是最近的感冒很多人都常常是一开始先发烧，然后发烧完1个礼拜之后呢，它开始转变成干咳，然后一直咳不停，尤其在躺下去或者是早上刚起床的时候会一直咳其实这种咳嗽它大部分都不是气管的问题，它是因为鼻黏膜的问题。我们在筛检新冠的时候大家都记得说我们会用那个swab， 就是那个叫什么棉签直接插到鼻腔的最后面嘛。那是因为我们的新冠病毒它会寄生在我们鼻腔的最后方所以当新冠病毒要从我们的体内被排除的时候，它寄生地方的那些黏膜呢也会破裂，就像有点像说蜂的蛹它从那个蜂巢里面要跑出来的时候，你看那个蜂巢会一个洞一个洞一个洞嘛，那一样就是它从我们的鼻黏膜跑出来或是死掉被我们排掉之后，那个鼻黏膜也会变成有伤口，所以它会让我们的鼻黏膜有点像我们家的屋顶漏水一样。所以你只要一有病毒细菌空气污染进来，那个鼻黏膜就很容易会造成发炎的现象。那发炎它就会有类似鼻涕的东西嘛，那因为它是会在鼻后腔，所以那个鼻涕不会往鼻子前面流，它会一直流到你的食道或是气管，去刺激到气管，刺激到食道，你就觉得痒，然后就咳。那咳的时候就也没有什么痰，但是这些病人常常都被当成所谓的慢性支气管炎去治疗都是给止咳药，所以他怎么吃都治不好。那这方面反而在我们中医会有比较优势的地方，就是我们会有一些练气补气，比如像五味子细辛这一类可以化痰那练气的东西，很容易就可以把这一类的咳嗽给它治好这样子。那所以我们要针对这些久咳的病人比如说他有的可能会出现气虚的现象，可能给他一些补气药，比如说中药的生脉云生脉散，
那如果比较偏阴虚，就他常常觉得渴，然后干那种，就会给他一些滋阴补气的药，比如说百合固金汤啊、麦门冬汤之类的这样。是，我想其实从中医来讲哦，有真的是可以调理我们身体的部分，那尤其是比如说您曾经有得过新冠的朋友们，可能特别要注意，因为呢流感哦最近在盛行之外呢，其实流感的症状会比一般的感冒来得更猛烈。那有的人会发烧啊，全身酸痛，像您刚才辛医生有讲到的，那也不断的咳嗽、喉咙痛啊。所以我想进一步来请教一下辛医生，如果说民众有高烧不退的情况，除了说我们吃退烧药之外哦，您还有什么样的建议呢？其实高烧这个症状哦，在我们中医的应该讲典籍或是教科书里面，就1000多年前那个汉朝时代就有一部叫《伤寒论》，很有名嘛。那《伤寒论》其实它在讲的就是一些流行病的高烧，比如说新冠或者是我们流感的部分。那它里面常用的一些药就是所谓的葛根汤啊、桂枝汤啊、麻黄汤啊等等这一些。那在市面上，或者是你像去日本旅游，或者是像澳洲，他们有一些中药的成方比较容易见到的哦，其中有3种会有比较容易见到有3种有退烧效果的中成药，我大概跟大家介绍一下。因为在台湾你很容易可以去找到中医师去开方了哦，所以你就让医师帮你开方就好。那你如果到了其他地方没有医生的部分，你要自己买药，你可以去针对自己的症状去挑选适合的哦。比如说第一个，我们来介绍所谓的银翘散。银翘散呢，它是有我们像我们的连翘啊、金银花，大家都知道这些东西可以抗病毒。那它的银翘散，它适用的就是你因为病毒感染导致的喉咙痛，它兼有发烧的一个现象。这个时候呢，可以用我们的银翘散。所以当初像我们那个新冠感染的时候，有一些病人他也有类似喉咙很痛，像刀割的状况。那个一般吃西药效果都没有很好，你这边吃普拉疼或者是止痛剂，它还是会喉咙痛。那这时候我们就开些银翘散，效果就都还不错。那再来第二个是我们的葛根汤哦，葛根汤呢，它是我们所谓的中医所谓的经症，经症就是说我们的脖子很紧，然后很硬，那叫经症。所以葛根汤它适用的其实跟流感有点像，就是说你会发烧，然后筋骨酸痛，身体热。但它的重点是它不太流汗哦，这个时候呢就可以用葛根汤。那另外一个跟葛根汤很类似，也可以用于发烧的是我们的柴胡桂枝汤。我们讲说虚人感冒，就一般比较平时气虚的人哦，他感冒的时候呢，他发烧他会很容易流汗。那流汗的时候，你如果像因为我们葛根汤它是透过让你发汗的方式去把烧退掉。那这时候你在吃葛根汤，它可能会更虚。所以比较虚的人，就是你如果发烧，然后很容易冒冷汗，而且会有畏寒，这个时候我们会开所谓的桂枝汤。那在日本比较常见到的是所谓的柴胡桂枝汤。那这3项药其实你只要根据它的症状的不同去服用，通常它退烧在1天到2天之内会慢慢退，然后就不会再发烧。那服用西药的退烧药，当然它效果更快，但是它有一个坏处是，它可能你吃了药，然后退烧退2个钟头，药效过它又发烧，然后又再吃又退又烧，甚至会退到太低温，身体会不舒服的症状。那中药呢就比较不会有这样的现象，这样子。是。那除了药物以外我们还有就是其他的退烧的方式啦。那如果大家想要了解，我稍后再介绍。是。对啊，您刚才提到的，就是说除了刚才您介绍的这3款的中药是可以帮助我们退烧，那其实在中医有很多手法哦，是不是也可以帮助民众？万一说，我吃了这些药方子，但是好像退烧的情况还不够，那应该怎么办呢？是的，我介绍几样第一样就是我们常见的刮痧，比如说尤其夏天夏天很多人类似中暑，然后发烧，身体不舒服。很多人民众都知道说可以用刮痧的部分其实流感也是可以啦。那刮痧主要的部位是刮我们的膀胱经就是我们的背部啊、颈部这些地方用顺向，就从上往下这样子慢慢刮，刮到它红就好，不要刮到整个都变
有些人会刮到像淤青这样，其实这样不好啦，那个是一种物理性伤害，它不是真的沙了。你真的有烧或者有沙，你轻轻刮哦，它其实就会出现一大片红，然后那个红慢慢退之后，其实它的那个热也会跟着慢慢减哦。那再来就是，如果是小朋友的话呢，我们可以用所谓的捏脊法，就是你把小朋友的那个，尤其5岁啊、3岁以下的幼儿哈，你把他的那个脊椎后面的那个皮哦，给他捏起来，他那个地方蛮软的，有点像我们在抓小猫嘛，不就会抓脊椎那个地方，把它捏起来，然后慢慢用滚动的方式，大概滚个2-3公分就拉一下，滚个2-3公分就拉一下，这也是一种泻法，我们所谓的泻法啦，就是可以帮他把身体的热释放掉这样子。那第3种就是温水擦澡，就是尤其小孩子，因为他的体积比较小嘛。有人说，是不是可以泡温水？但是温水也可以，但是不要说泡太久。我会建议比较用擦澡的方式，你就擦他的四肢就可以，就用那个毛巾哦，然后把它用我们洗澡的热度的水，然后把它慢慢拍湿。那其实过几分钟，它的温度可以降到37度或是37.5以下，其实就不需要再过度给它退烧这样子。是，那么有没有其他的，比如说像穴位按摩啊，是不是也可以来帮忙退烧呢？穴位按摩哈，我们比较常用的是一个是大椎穴，就是我们背部我们头低下去啊，最高的那个点，那叫大椎穴。那你要按的时候，就沿着它的上下左右这样子把它揉开，其实跟刮痧有一点像啊。但按开之后，你会觉得那个地方很红，因为大椎穴是我们身体热量最集中的一个地方，所以也是散热最好用的一个地方。比如说有的人中暑，其实也可以按这个地方，或者是甚至可以直接帮他放血，这个效果会更快哦。不过放血需要有一些消毒的过程，然后这可能是中医师操作会比较好。那另外就是我们比较常见的合谷穴，就我们说面口合谷收，比如说尤其你发烧又兼有头痛的现象哦，合谷穴这个按合谷穴会蛮好笑。那按的时候要注意，就是合谷穴其实是在我们手哦，就是这个掌骨，这只掌骨，就是从我们手指头末端到这个凹陷的这个地方，它中间1/2的地方。那你按的时候呢，要往里面按，就往骨头的方向按哦，这样效果会比较好哦。不是按那个肉的地方，按肉的地方通常效果不会很好。那再来就是曲池穴，曲池穴就是我们手很稳哦，就我们手你手曲起来，它这个很稳的末端这个地方就叫曲池穴哦。那每个穴位大概按压2-3分钟啊，就大概按个30-40下都没关系。那你觉得酸酸软软就可以把它放开哦，这样子就可以。那再来就是可能有一些茶饮也可以用啊，比如说我们常见的什么金银花啦、菊花啦、薄荷啊，这些泡茶来喝，其实它也是会有一些清热解毒的效果，也可以帮助我们身体清热啊，然后缓解我们发烧的一个症状，这样。是好，我想其实帮助退烧的方法其实很多，尤其刚才辛医生提到，有中医有各种的不同的比如茶饮啊、药膳等等，都可以帮助我们退烧。还有一些手法，像是穴位按摩，这些都是很好的方法。大家真的不妨赶快把它记起来、学起来。这样子呢，如果到了紧急状况的时候呢，其实可以起到很好的来帮助的作用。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其实有一般咳嗽就咳不停，不仅是就会影响我们的睡眠。而且咳到有时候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经验，就咳到整个好像很虚弱，其实这个虚弱的身体都没有办法帮助我们的身体康复，所以进一步请教辛医师，有哪些方法可以改善甚至舒缓咳嗽不停的症状呢？咳嗽事实上是一个身体康复的过程，也是我们身体自己保护自己。比如说你的气管或是你其他地方有一些痰，有一些你的免疫细胞跟细菌跟病毒对抗之后产生的废物嘛，那一定要把它排出来。那是通过我们咳嗽的方式把它的痰排到体外去，所以它难免你不可能说让它完全不要咳。其实完全不要咳，有时候反而会变成什么肺炎啊、支气管炎，反而不好。那怎样让你咳得比较舒服啊？除了中药，其实有一些可以帮助的部分。那如果不是除了中药以外呢，我们在家里，比如说第一点就是像我刚讲说鼻涕倒流的人。那这种原因的话呢，最好的方式其实就是垫高枕头，包括你胃食道逆流的咳嗽也有效。你就拿
枕头，拿一个大的，然后下面再垫一个小的，然后让你睡的时候，就是说你睡的时候，你的那个睡姿是呈现一个倾斜，大概15到30度这样子，而不是说不是只有垫高，有的人会误会说它只有垫高头啦，垫高头你会磕得更严重它也可以用侧躺的方式，侧躺效果会更好，因为有的人正躺，他那个鼻涕流下去的时候会刚好卡在我们气管上面的那个会厌那个时候会没办法呼吸有点像会窒息那种感觉，所以侧躺也会比较好一点。再来就是环境要湿就是因为你环境越干的话你的那个鼻涕或是痰液它会越浓稠，所以你最好比如说如果去国外比较干燥的地方，你要放一些加湿器，或者是家里有那个精油的喷雾器你就滴一滴薄荷精油，然后让它喷这样。但是要记得，就是你那个水你要喷的那个水一定要加无菌水，就是煮开的水或者是矿泉水之类无菌的水，要不然里面会有霉菌，可能会造成感染这样。是，那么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如果说我们在睡前那睡前的时候还有哪一些方法可以改善呢？睡前我会建议，比如说我们要去洗澡，其实浴室里面有很多蒸汽，这是一个好机会，你就放一些热水在你的脸盆里面，然后你吸一吸，那蒸汽可以帮助化痰，因为不是每个人家里都有那种喷雾的吸鼻器，有的人家里有可以拿来吸，那没有的你就是你睡前你去你的浴室放个热水，然后吸一吸，你就会觉得很多鼻液痰液跑出来，你就把它醒一醒，然后再去睡觉，这样子那个睡得会比较安稳，比较不会一直有痰要一直起来咳痰那另外就是喝水这件事，有的人都说医生都叫我们感冒要多喝水，但是喝水要有技巧，尤其你咳嗽的喝水不是一直灌嘛？有的人都说我喝水我就一直尿而已你对感冒也没什么帮助，其实是错的。你那个温水，尤其喝温水，你喝了要含在嘴巴里面，含个1-2分钟，目的是除了润喉以外，因为你这样蒸汽挥发，除了润喉，另外它那个蒸汽可以跑到鼻腔，跑到喉咙，让你的痰液让你的鼻涕它会软化，这样你会比较好咳，而不会说一直觉得很干所以不是一直灌叫你多喝水，是叫你要慢慢喝，慢慢喝，一口一口多喝喝要含一下，喝要含一下，这样子。是，那个穴位按摩呢？我们知道有一些就是穴位其实是可以止咳的，可不可以跟我们指点一下？止咳的穴位其实最简单的是这个内关穴，就是我们手下来山很稳。不过这个很多人都知道，大家都常用，我今天就不介绍。那再来就是我们的天突穴可我们在图卡上面看一下。对，天突就是我们这个地方这个你手压你的那个喉咙压下去最凹陷的那个地方，那你按的时候可以稍微动一下，对，按完之后呢，也不要按太大力，因为按太大力你会想吐。按完之后呢，去喝一点水润喉，它会效果会比较好。再来就膻中穴，膻中穴是我们2个乳头中间正对的这个地方，尤其你如果咳嗽觉得胸闷呢，你可以按这里按这边。那飞腧穴跟定喘穴，因为它在背后，可以叫家人帮忙按。定喘穴是在我们那个刚讲那个头低下去最凸的那个地方，那个大椎穴，它2个凸点的旁边那个就是定喘穴。再来是肺腧穴就是我们脊椎骨最凸的地方叫做大椎穴嘛然后再下来一节叫风府，然后再下来那一节就叫肺腧，然后那个就等于说你最凸的那一块骨头，它下来第3节就是肺腧穴，两边旁开3个指头，它按也是一样，就大概按个2-3分钟这样。是，好，谢谢新医生我们介绍，就是关于改善比如说发烧的症状，改善咳嗽的症状有哪一些方法，其实这些都对于平常来讲真的是非常好的紧急措施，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够把它记起来，如果不太记得可以把它拍照，刚才我们那些图卡您可以把它拍照，然后保留一下，万一遇到紧急的状况的时候在还没来得及去看医生的时候，赶快就是来做舒缓的效果。那另外呢，因为改善
善咳嗽啊，其实民间有一些方法，我自己都用过啊，比如说吃炖梨啊、烤橘子啊，或者蜂蜜加一些白萝卜啊。那最近甚至有一些说是贴铝。就是贴这个铝箔在我们的手指上，可以有效的舒缓咳嗽的说法。我觉得民间的说法真的是很多，所以我今天就想请教一下辛医生，这些做法对于病毒造成的咳嗽有效吗？应该是说要看咳嗽的原因啊。像我说，我们这一次最近这一波，大部分很多是因为新冠后遗症造成的咳嗽。所以你用炖梨啊，用那些比较偏甜的方式事实上反而会让你的鼻涕更多，更容易咳，会造成反效果。那至于贴铝箔这个有一些说法啦，有的人说有效，有的人说没效。然后我觉得有效，第一个有可能心理作用，再来就是刚好贴对了穴位，它有按到穴位，因为手指其实有一些止咳穴啦，或是有一些跟我们的胸部有关的什么心包经啊、心经之类的，那有时候对咳嗽也会有效果，这样子。我觉得对身体没有害的可以试看看的，但是那个喝那些东西有的越喝越严重，我就建议就不要这样。是，还是要真的是对正确的症状来下药才是比较好的办法哦。所以如果方便的话，还是请教医生是最快的。那么我们回到大 S 的情况，因为这个问题大家都在讨论，因为根据很多媒体的报道，其实大 S 呢前往箱根去泡温泉的时候，她已经出现了流感症状。那有听说，就流感患者如果泡温泉，就会增加我们的身体负担，然后同时加重呼吸道的症状。我想请教医师，这是否代表流感患者或者是如果你有感冒、发烧的症状，都不适合泡温泉，或甚至泡热水澡这样的行为呢？一般人都知道高血压、心脏病泡温泉是禁忌症嘛，因为泡温泉事实上等于中度运动，就是你泡个10分钟，可能等于你去操场跑很多圈，所以它会让心脏的负担加重，就心脏心跳会加快。那我们像咳嗽很严重的病人，他很多都有支气管或是肺部的症状。那我们在呼吸不顺畅的状况下，你又去心脏本来负担就比较重，然后你又去泡温泉，又加重心脏的负担。再来就是在很多水蒸气的环境下，其实我们的呼吸的负担是会比较重的，所以真的不建议说有呼吸道症状或者是有心脏病的人去泡温泉，包括泡热水澡，事实上都不好。你其实可以稍微冲热水，让你觉得舒服就好，不要一直泡在热水里面，这样有时候反而更危险。是，这个些真的要特别注意。但是我最后还是要请教一下，就是万一得流感之外呢，我们除了服药多休息，还有什么办法可以让我们的身体恢复快一点，避免恶化成为肺炎或脑炎呢？在这里你有1分钟的时间可以回复我们的问题。一个是清淡饮食因为你像一些油炸辣啊、酸啊、甜啊，它都会让你的咳嗽各方面更严重、更不舒服，所以要避免油腻、辛辣的食物。再来就是要补充营养啦，就是一些新鲜的蔬果啦，或是有一些比较容易吸收的鸡肉啊、鱼之类的，让我们的身体可以赶快恢复而是运动的部分我是不建议说你在发高烧或者在喘的状况下去激烈运动，要等身体稍微好一点，你可以做一些比较缓和的运动，比如说散步啊，或是一些瑜伽、气功吐纳，这可以帮助我们的肺部的功能的恢复。好的，非常感谢辛崇医生为我们带来精彩详尽的解说，谢谢辛医师，谢谢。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我想，其实从过年前，就是亚洲地区就不断传出寒流来袭。过年期间真的是非常冷哦，看到很多人都戴上口罩。那我想，经过新冠之后，大家都会比较有高的危险意识。还是提醒大家，除了戴口罩、勤洗手，提高免疫真的是最关键的预防方法。所以提醒大家，离线前别忘了订阅频道，我们将会随时为大家追踪可能出现的疫情。非常感谢您今天的收看，下期节目再会。